在小河旁，你站在小河旁。
脚向侧做两次并步，手臂向外打开，一定要用力打开。右脚开始，一、二、三，换方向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右脚并步，左脚并步摆胯，五、六、七，收脚，左侧并步，手臂大眼睛打开，一、二，换方向，五、六。七八，左脚掐掐，右脚掐掐，左侧的反方向，脚下动作一样，只是手臂有一点点变化。大家跟我一起来做，我数着节奏，五六七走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。五六七八，右侧掐掐，左侧掐掐。副歌二的部分，右脚向前坐，右脚开始向前坐，掐掐，手臂自然摆动，掐掐掐，掐掐掐，开脚摆胯，手臂指心，五六七八，后退，掐掐掐，手臂打开。抱胸摆胯，五六七，换方向，左脚数节奏来一次，一二三四，比心摆胯向后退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再向下进入我们的主歌部分，右脚先开始前后做点地，右脚开始前后。前收向侧看，五六七八，向左并步两次，手臂向上，向右并步两次，收反方向，左脚跟节奏来一次，五六七走，前后前后，五六向前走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。最后一个部分就是我们的间奏部分，这一段音乐比较柔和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动作可以做得柔美一些，然后注意我们的手臂是波浪，波浪比较多，侧波浪、下波浪还有上波浪啊，跟我一起，右脚向侧并步两次，手臂向做侧波浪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侧并步下波浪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。五六向上波浪并步两次，四五六七八，再下一个动作，注意看我迈右脚同时向外顶胯，手臂做比较经典的，跟我一起，一二三四转手，五六七八，很好，我们下面把左侧跟着口令来一次，完整的，五六向侧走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，再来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下面交给你，让我们的小芳重新火遍我们的广场。